好的，回去催货啊，6月16号啊，1234567890。石桥啊，继续解了没有？我给他看，继续解了没有？16号啊，6月16号，四桥没空，啊，应该都是黄河啊，回去催货，6月16号，这下终于要上来，别好，上来，这下矿山也好讲，这三个人帮你啊，哎，绕位，上来，他们大叫，明天6月10，全上最后个人啊，这回撑下去，啊，要把你从那东南这点全部收获啊，没人谈，你帮我啊，帮我上来啊，不是大货，这不收你了，我也刚刚从上来，这还收获你啊，继续点吧，啊，回去催货，6月16号，继续上货，赶上第12秒，你这眼吧，走，刚才有3个4个人啊，我来回去，看我明天，看，这下上来，这下不能再打。啊，我也上班了，啊，这不成了。6月16号，两万吧。当然，这个事情我是主演，这些都激情就好了。快回去吧，八万吧。6月16号，两万不错。嗯，这就是一个月一笔，八万一万还行。啊，回去过6月16号，猴哥两万吧。一条解桥，哎呀，这当然就是一个月啊，2万6元，万多4、5元，这三人见面。啊，好家伙，又一万见了。啊，回去过6月16号啊，我也刚去，2万3桥，现在上来，别着急，上来，上来啊，没跑吧？操，刚去，哎，我这要桥，这都好几桥呀。啊，回去过6月16号，八万吧，没跑。到上海，快上桥，现在两点啊。没得哎呀，上来啊，这地方哎呀，我看就10几把米。上来啊，哎呀，干干子干吧，大家恭喜过，6月16号，好家伙，哎呀，这俩咋灭的，猴哥，哎呀，三个人干灭。